大肥猪锅没现在没来到，不烧换烧的。哎，万能大爷，哎，这个哦，没那这个要磨的体快的，干活省力。啊好，这个倒霉裤干梅啊，干梅。干梅给没收过啊。啊，体快。哎，听过。那个干罐麻溜的多少钱？哎，没的。哎，别慌忙，多少钱？先说好价格。给你没收块，给4块钱。10块钱太多了。太多了。给8块。8块啊。加98号的油了。啊，加98块了。啊，8块吧。92的油不给你用，加98的，快点。先自己救这个。啊，这磨得风快哦！啊，没风。这98号的油加上了，你要4块，给你8块3块。不加，3块，加速度。哎，加速度。好，快点。快点。好，试一下大爷，好，试一下。试一下，那有棍子试一下。好，有棍子。试一下，看他快不快？看他。啊，我也看好。啊。哦哟，好快。可以。哦哟，没毛病大爷。没毛病。我丢了。